经过查证，张海娃患有严重的脉管炎，被法院判了3年有期徒刑后保外就医，前段时间在甘肃靖川看病，此人现在根本没有奔跑能力，和枪案没有任何关系。他说大佛寺农贸市场的摊位有24至25号，他曾经在这两个摊位上加工过农机件。刘刚组第二天凌晨便赶到了大佛寺镇农贸市场。隔壁我房是个小伙子看的，是个搞修理的。这小伙叫啥名字？啊，这个老没问过人家。住了有多长时间？住了有个10天。怎么了？知道因啥走的不？那天来个小伙子，人在他门口说半天悄悄话，把摊子一收，坐咱们来。啊，这反正时间长了记不清了，好像有些相似。小子，你看，记不清了。这俩人走的时候没说去啥地方的？不知道，没听见。他们去卖子弹。哎，啥故事？嘛故事？卖子弹。啊。到哪卖子弹？不知道。由于提到买子弹，刘刚认为这个线索非常重要，于是决定就在24至25号摊位附近守候。这时候还没见人来开门，要不开门就说明有问题吗？咱再说会儿。哎，洪阳人呢？洪阳今天走了。嗯。为什么两位换了？你姐，那两位上来喝喝口水吗？正当刘刚组在大佛寺镇农贸市场守候的时候，在西安，几名案犯来到新民服装厂踩点。我主要是来看你这厂的生产能力咋样。我不要就是不要，我要一要就是一大批。生产能绝对没问题，我这熟练工多的，后面还有几间空房，说扩大就扩大。哎，你这个伪造商标多咋样？绝对没有问题，比真的还印得好，卖到青海和西藏绝对卖一个好价钱。看来这手还是有把，这车还忒实。
头。刘刚组在宾县守候了三天，24至25号摊位始终没有人。根据市场管理人员的反应，这俩摊位是两个25、26岁的年轻人合租的，姓名不详。其中有一位在春节期间喝醉了酒，摔断了几根肋骨，据说回家休养了。另一位没过几天也不见了，但是摊位费已经交到了6月份，所以门面还给他们留着。大哥，这么长时间咋没有人呢？一台车装不下。怂服的地方真够我呀，男女都不在了，其实这地方是真暗。哎，能下手不？其实他们家的院子你们都看过，我墙比监狱还高，门比砖头还厚，要想进去顺便把探探开过来，一个陌生人。那意思咱不能的，我不是这意思。你不知道，老子在外边养了个小鸡，咱不老闹子，老大肯定把钱会送来的。这还不简单，把老二一抱，让老大拿把去，最后把俩一块一起走。我也是这个意思。他听说了城里在一块帮着，谁都离不开谁。老大肯定不会见死不救。万一老大见死不救咋办？万一老大报警咋办？啥？报警？把老二俩指头给剁了，给老大送去，看他还敢报不？东哥，你看这事情咋整？这么简单的事情，那你几个搞得这么复杂的？再把老二一撒，拿着他屋的钥匙，开着他的车，大摇大摆进去，他屋门再高，墙再厚，能挡住咱？刚才没想到这一点，拿他的钥匙直接开门。还算难事情，进去后不由咱了。先给老大把钱拿，然后挨个一撒。你现在看是老二想咋办？他不是有个女人？从那开始，我操，没事。
一直到九号，在宾县坚持守候了五天的刘刚组，没有发现任何有价值的线索，只好返回了西安。易大人，哎，赖旅长，哎，坐。你们刚从宾县回来，本来想你们这个休息一下，现在看起来不行了啊！现在刚才有一个线索，你们抓紧赶快去查一下。行。这个情况是这样，曲江村有一个人来给咱们，报案，说是这个他那个房子呀，有个人住进他的房子，啊，这个男的是这个人是干啥的，他不清楚，有28、29岁。但现在看起来这个人还是蛮有钱的，包了个小姐，每天喝的都是这个纯净水，啊，有一回啊，这个房东给他这个房子送老鼠药去了，没有敲门就进去了，进去以后一看，这个男正在擦墙，啊，当时把房东吓得够呛，把老鼠药都扔了，但人家这个男的看起来可不慌，啊，说看把你吓的，我用这把枪打死了5、6个人，有这么个情况。真的呀，看这消息可靠不？现在这个还说不清、啊。你们把房东，这个联系，找他谈个话，先把情况摸一摸再说，好吧？行。哎，刘刚，是这，上一回这个佟大队接那个房单也还没有换，叫你们人穿上。哎，不用不用，我房单一穿着行动不方便，麻烦得很。哎，这，反正你们注意安全，好不好？行。当天晚上9点。刘刚祖赶到曲江村，向房东了解情况，准备对这个持枪的房客实施抓捕。在这等两个人，在呢。那行，来走。房主这觉悟还可以啊，这是烟大鸡，挺有名气的总管子。那把那个情况看了一下，嗯，这个是他这刚好是二楼，嗯，二楼这边这辈子南边这一辈子的一个竖了一个角，嗯，没有。旁边都没有窗户，有门，但是有防盗门。现在人确实在里头，等两人，感觉人在。那你先拧拧紧，好紧，防盗门都想个办法，想个具体办法。具体办法。手在。看了一下，嗯，他外边刚好有个水池子。他你意思是人？咱都收了，收了，找机会有人出来再审。对。哎，老王，你背着这间房子平时干啥用？平常就是朋友来了打个牌。打牌？嗯，那这好着呢。你这收到里头。你再去把拍台先仔细，好不好？行吧。嗯，没事。嗯，那咱们听搁他房子打牌，如果公安能听见声音了，咱多喊点就打牌。什么房子拉皮带，房子拉过来。房子那玩意儿，自己个人都在看着，自己个人看着，守着，啊，守着，注意情况着。他一出来，马上咱就进，进，跟着进。老王，老王。哎，摊子收好了吗？收好了，就等你了。哎，王哥，我今儿收起来的，我等你了。哎、来吧，啊，梯子走啊。嗯，走吧。来来来来来，哎，老王，摊好了。好，我等着你。好，快点，好好好好。对，进，摊包好，咱跑户热茶。对，咱直放直放啊，直放。再来点手机，我害怕。直放。咱们洗个手机。啊，给我擦出来。好，来来来，还有这种，坐坐坐坐。时间只有一个人擦还是砍字？砍字。让我敲坏了。打了的。没敲拍拍敲过吗？嗯。我看现在咱工作正常时间啊，我每回晚上弄人，防盗门都是防咱，也是不防贼娃子的。哎，你发现了？这情况也没办法，现在北郊这情况有点复杂，像如果门那么切起的，亮亮亮，你还没上去，起工都响。啊，刘文，哎呀，那不干，哎呀，光干，别胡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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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几天几天，快给干20，行的很，20，哎呀，行行，给一二三，一个20，好，留了，干干干干，挂挂挂。太好了，反正谁抽不了？我刚都介绍了，我今晚我手洗澡就好了，这个基本上咱也是欠了一个呀，欠了一个。
环境叫咱多两桩。哎，你看，先坐这儿，领导想坐，俺那个赵三虎，一百，一百，一百。赵三虎，排着坐。来哥，走。坐上，上上上。就此说，就此说。来，回。真的，在裤兜。快点！我是城东武警支队的啊！我是城东武警支队的。武警，这持枪证是你的？我有持枪证。我看一下，有持枪证咋的？看咱。嗯，号看。看看。嗯。这是武警。就是武警。嗯，这说。哎，我跟你说，你我们这，你先把衣服穿上，好不？我们是公安局的。现在住的，你把衣服穿上，跟我们走一趟，咱有个事儿，好不好？姑娘就是，那个你也把衣服穿上。咋回事？当不单位去了，当单位去了啊？咱不知道你这个把衣服带枪出来了，你把衣服穿上。这次的行动纯粹是一场误会，经过调查落实，这名持枪男子。确实是城东市的一名武警中尉，曾经负责枪毙过罪犯，和他一起的女性是他新婚的爱人，由于双方家庭不同意这桩亲事，所以他们两个借出差之机来到西安秘密结婚。这咋回事？水流成这样子了。老婆还是水这谁家的呀？走走。马老长是吗？我只上去看了，他家确实没有人。二楼上呢？啊，没人。人走了一个礼拜了，水龙头也不关，哗啦哗啦的响了一个礼拜。这得想个办法。你看您溜的早，这道子就是。哎呀，现在的年轻人上去看一看，根本不能得节约。哎，三辆，来，帮个忙。这二楼上呢，这个人走了一个礼拜没见。回来这水一直流着，你搬个梯子上去给他看一看。哎呀，你这不是害我了吗？让人家把我当小偷吗？这么多人呢，谁把你当小偷？搬个水管子算啥呀？快去，看看，快去，看一下，看。好，行，我去给咱造个梯子。好。来，慢点，小心电线。朝那边。好。哎，放稳，再朝那边放稳。好，不好。小心点。小心电线。对。慢点，不放电线。哎，这好像有人了吗？那叫一下，快去叫他。给他把水龙头关上了。哎，师傅，叫嘛，你屋水龙头没关。哎，师傅，你屋水龙头几天都没关了。你好，来坐。就咋回事？这死的人高度腐败，人死了有一个星期。这时间能高度腐败？一个室内温度比较高，再加上电热炉子开着，时间一长，死亡五六天，时间一长，这个尸体自然就高度腐败。你咋说？有子弹呢？有子弹。
据乡长提取了个柳丝，字打。这个咱估计是这个当时在现场，受害者和案犯搏斗的过程中，从身上掉到现场再提取。这个死者是个干啥的？死者是个20多岁的女青年，。这个据说跟院子人不太来往，但是群众反映经常来一些不三不四的人，来往比交往比较广一些。具体情况是正在调查访问当中。这房东是哪？房东是个退休建筑单位的退休老工人，因为跟儿子这个长期不和，经常打闹，老汉一气之下呢把房子丢给儿子，自己回来老家原籍河南。这个儿子呢是在掌握的一个重点人口，这个把房子又租了3、4次，租到这个受害者手里。受害者在这儿住了有大约有3、4个月时间。简单情况就是这么个情况，我们上去看一看啊，先上看一下。先上行行，行走。死者是趴着被用这个塑料编织袋勒死的，案犯的力量很大，是跪在死者身上勒的，把死者的这个肋骨都压断了。死者没有被强奸，这死亡时间呢是在这个5、6号，案犯是一个人，就根据这个现场足迹分析，案犯身高是在1.78米到1.80米。杀人后案犯到过卫生间大便过，还抽了一根烟，这洗手，然后用这个擦手，用毛巾擦皮鞋，这走的时候把水管没有关。案犯是咋进入现场的？没有这个敲门的痕迹，应该是从大门进去的。在茶几上有一桶这个打开的可乐，还有烟火柴，给人的感觉应该是案犯和受害人认识。丢啥东西没有？现在在室内这个金银首饰现在都不在了，还有一个空的钱包被扔在地上，家里头的这个柜子抽屉都被撬了，好像是在找这个存折或者现金。那基本上可以肯定是抢劫杀人。死者现在身份查清楚？这个在现场提取了死者的一个通讯录，上边记录了200多个男子的姓名、电话号码和传呼。根据这个情况呢，在初步查证了10多个。这个各行各业都有。他们说这个死者叫周小莲，在朱雀门外华丽歌舞厅坐台。根据提供的这个情况，在歌舞厅找到了歌舞厅的老板。歌舞厅的老板讲，周小莲可能是延安人，坐台的时候没有验过身份证，据说是一个叫秋子的坐台小姐介绍来的。秋子可能是这个周小莲的表姐。秋子现在啥地方？秋子现在已经不在了，据说是最近绑了个大款，好长时间都没有来坐台，这个去向不明，查了以后去向不明。这个咱和根据这个情况呢，和这个延安市公安局进行联系，让他协查当地是否有周小莲其人。另外呢，就是据老板歌舞厅老板讲，周小莲有一部手机，但是在勘察现场的时候咱并没有发现这一部手机。那么就是说，案犯在作案以后逃离现场时很可能把这一部手机带走了。这个案子开始咱们是按抢劫杀人案死现场，但是到现场以后发现一枚六四枪弹，于是联想到全市这次枪案，所以我们就通知了市局，
看这个案子是否可以定案。这样啊，就是我感觉啊，这个案子能不能定啊，因为它没有啥硬件，咱现在还定不了，也不敢定。所以我讲几点钟又说的没我知道地方的，请胡院长给咱补充一下。首先一个就是这个案子的案犯的作案以后啊，能够这个从容的洗手啊，到卫生间把手洗了，而且擦皮鞋，反映了这个案犯的心理素质比较稳定，这就和这个二二三案子的相一致。当时那个案犯作案以后呢，也很从容，也到卫生间把手洗了，并且咱们在现场呢，在卫生间这个地方呢，还提到了一个烟头，是金子猴的，也是金子猴的。其次呢，就是这个原来枪案这个案犯呢，都对开枪有明显的嗜好，这一次咱在现场又提取了一枚柳丝弹，这就是案犯在作案的时候呢，是否带有枪支？但那个作案过程来看呢，没有这个啥性质能证明案犯使用枪支的。啊，受害人是被案犯这个勒死的，而且很残忍。其次呢，这个案犯原来在这个高考花园里这个作案的时候呢，根本就没有动受害人的金银首饰。我想这个郭超媳妇的金银首饰呢，肯定比三百小姐的金银首饰值钱。案犯根本就没有动。这一次呢，案犯把这个受害人金银首饰洗劫一空，啊，全部都拿走了。其次呢，最后一点啊，就是比较重要的就是这个，咱在现场提这个柳丝弹，在现场提取柳丝弹呢，我感觉不是偶然的。啊，这不是完的，我考虑呢，咱是不是有这个把下边这项工作先做一下？一个呢，就是这把和周小莲有关系的啊，这200多个男的，啊，这些男人全部进行认真的这个摸排，看能不能从中找出嫌疑人。第二个呢，是找这个秋子，通过秋子这个人给咱们提供周小莲这个个人的详细情况。第三个呢，继续抓紧和延安取得联系。必要的时候，咱派人去，啊，跟家属尽快联系上。这三个工作，看是不是请咱北林刑警队这个做一下啊？行。第四个呢，就咱要抓紧跟电信局联系，控制周小莲这个手机的信息，看能不能从中发现嫌疑人。啊，既然案犯能把周小莲手机抢走，他肯定要用。这工作，刘刚，你们把它做一下。就在专案组和碑林分局刑警大队协同工作，围绕周小莲被杀展开认真调查的时候，枪案的首犯董雷在多次密谋之后仍不放心，他授意石头和汪强对服装厂厂长张二毛进行反复跟踪，全面掌握张二毛的行动规律，并仔细选择了作案的地点和逃离的路线。
想死你了。你把衣服脱了。发虐，看你能发多少次。呀，这车没成怂了，他可真是怪开，回回右车，回回不让弄，他把这车弄，弄了个几百万，全给我占下，神奇了，这车没事啊。我看这怂不太好弄，这比过桥脏乱的多。哎，关键是新楼，来的动不动天老不强的狗子，弄个户口啥的，不方便。我现在弄着八两趟粮子。啊，也行，八两子，咋办？大头，明儿早你把你把摊子摆到我脚脚，修自行车。关键是看来子来不来，啥时候来，来几趟。等我明后天下手以后你再上，对吧？哎，你和张某见过面，说明他认识我，这害怕不行吧？你看你要怂似的，张某又认得你。没错。周小莲的被杀以及现场发现的六四子弹，使久侦不破的枪案更加复杂。为了彻底查清周小莲的被害究竟和枪案有没有关系，专案组和碑林分局刑警大队的干警们彻夜不眠，往来奔波，针对周小莲的通讯录，对200多个男人逐一进行了走访和调查，对有作案时间的人严加审讯。同时他们走遍了全市所有的卡厅，千方百计寻找名叫秋子的女人。另外三名干警连夜开车奔赴陕北，落实周小莲的生活背景。就在调查工作紧张进行的时候，渭南市陕西省第二监狱给专案组打来一个电话，他们的一个管教干部在看了市局关于枪案的协查通报以后，发现两张模拟画像和本监狱前年曾经关押过的两名罪犯非常相似，这两名案犯一高一低，关系非常亲密，自称是甘肃人，一个叫何小满，一个叫孙大江，因合伙抢劫分别被判刑。其中高个子孙大江曾经在监狱工厂里利用下脚料偷偷地做了一把手枪，被管教干部发现，加刑一年。这两个人刑满释放以后就一直流窜于陕甘一带。针对这一线索，李全发命令田荣组马上奔赴渭南市，一方面调回这两个人的档案仔细研究，另一方面将所说的自制手枪拿回西安，和西安的自制手枪进行对比。在西安，周小莲丢失的手机始终没有被使用过。奇怪，两天过去了，周莲手机根本没人用。你说他这把手机偷走又不用，那能啥意思？看来这家伙懂得专业，知道手机拥有泄密，可能把事想量一量。有这可能。这是从监讯局交出来那个周小莲那个手机通话单子，我看咱还得在这上面多做做文章。哎呀，那大概统计了一下，这个通话一共是86次，其中31次是普话，其余都是手机。这个同一个号码重复，2次以上的，一共是22个。嗯，咱想哈，周小莲是5、6号被害的，证明这个月只用了5、6天手机。但是你看这通话频率这么高，我们这小一会儿活动能量还不小。你也看啊，这三个号码。同一天跟他通话7、8次，你看这个时间，哎，都在每次都在10几分钟以上。那这三个号码在下来就必须查了。
我看通话多并不一定说明问题。嗯，因为这一案子虽然是熟人作案，但关系不一定很好。因此上关键就在他最后这几次通话。嗯，你看特别是这个刘浩上午第一次通话，这通话虽然时间段只有一分钟，但这可能周小莲生前最后一次通话。你说这个号码咱就必须首先查。对。在电信局，刘刚他们很快查明死者周小莲生前最后一次通话的对方为住宅电话，机主名叫康小可，住本市东关太平西里负五号。刘刚组分秒必争，马上前往查找康小可。与此同时，有关康小可的一线索也被碑林分局刑警大队找到，所以两路侦查员在康小可的住处不期而遇。是公安局的。哦。嗯，你房东。对。就问你事儿。对。这住几人？这人很少在这住，房子平常一直锁着。这个人长个啥样？哎，大块头，人长得蛮排场，就是不爱说话。他平时都干啥？呀，这咱不知道。以前好像听谁说是搞水泥生意的，以后搞砸了就改行了。嗯，你最后一次见他啥时间？对啊，这都一个月以前了。那行，你说你把他们门给收拾啊。对对，见他不要说啥，好不好？好好好。